为什么有些人会打鼾？打鼾是指在睡眠中由于空气流通受阻而引起的鼻腔和喉部的共振声音。一般来说，打鼾是由于喉部和鼻腔的组织松弛或阻塞引起的。以下是一些可能导致打鼾的常见原因：一、肥胖，过度肥胖会导致喉部组织松弛，使得空气流经时更容易受到阻碍，从而引起打鼾。二、饮酒和吸烟，饮酒和吸烟会导致喉部肌肉松弛，从而使空气流通受到阻碍，引起打鼾。三、睡姿不良，睡姿不良如仰睡或平躺会导致口腔和喉部组织松弛，阻碍空气流通，引起打鼾。除了以上原因，打鼾也可能与一些遗传因素有关。如果打鼾严重影响了睡眠质量或者其他人的睡眠，可以考虑采取一些改善措施，如减肥、改变睡姿、避免饮酒和吸烟、使用鼻塞或口罩等。如果症状严重，建议咨询医生以寻求更好的解决方案。